今天分享如何给台词键下载音效。首先登录这个网址，把附赠的 SD 卡插到电脑里，找到最新的 2.09 版，点击下载。下面有个 1.13 版，是之前的版本，也有一些音效，但更新 2.01 之后的版本 1.13 版将不被保留，之后应该会完善。将下载好的文件放到 SD 卡里，接着把卡取出，插入到圣剑里。Later. まだまだ今の俺の持てる力すべてをおかみさんに。待て、その本は何だ。だったらなおさらお前に渡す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。くそ、りんたろう。はい、北風と太陽ですね。ありがとうは笑顔で言うもんだ。